巴山楚水凄凉地，该睡觉了好兄弟。一集睡前必刷的暴雨天露营，看完保证你能美美的进入梦乡。赶紧拿上你那72%电量的手机，并找个最舒服的姿势躺好，跟我一起进入今天的睡前小故事。
깜짝이야. 어떡해! 너무 부담스러워. 신발이 안 말랐어. 왜?